把热烈的掌声送给刚刚才大家精彩演出的九九位爸爸。 好，我也好。我有一个礼物想要送给你。不是哦，因为大家都有看 s o l a r i Dodo，对不对？s o l a r i Dodo。然后呢，因为荣轩有送我一个礼物，所以我要回送一个礼物。大家在 YouTube 上面有看到，因为 s o l a 有送我一个他特别帮我刻的印章嘛，写着呃我的名字，所以呢，我也想要帮他刻一个印章，上面写的是 s o l a 哦，哎哎哎哎哎哎，有了！哦，谢谢谢谢哦，哦，这个很有钱，<laughs> <laughs> 会的，对，<laughs> 哇，谢谢谢谢，谢谢谢谢，哇，很漂亮，谢谢，哦，谢谢谢谢，不客气，<laughs> 哇，他是。 很善良，对吗？对。这首歌我们发行后第一次合唱，第一一起唱。对对。哇！感觉感怎么觉感觉蛮好的。然后今天看到了所有的粉丝在这边，我觉得哇，好感动哦。因为那时候写《fucking free 的时候，其实呢就是想着你们写的。 我也，我也，你的歌词，我第一次看的时候，嗯、我很感动。嗯、感動谢谢，你们也感动吗？啊 <laughs>、uh,，OK，你，嗯，小龙，你, <laughs> 你在拍摄 MV 的时候，嗯，有没有印象深刻的事情？<laughs> 印象深刻的事情吗？我觉得。 就是因为我们去了很多不同的场景台，嗯<是>、呃，包括西门町，然后也有在海边，然后从早拍到晚，我们拍了三天，两天三天，三,点三点对不对？三天，从早到晚，我每次看到收了从他的保姆车下来的时候，他都看起来一点都不累耶，非常有精神。 第一次我们自己见面的时候，我也很吓到了，吓吓吓到了，因为你的个子很很高，但是现在现在我我的很高但，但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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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是很很短，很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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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很低，但是我很高，但是我们一样。 拜拜！<奇>怪 <laughs> 啊，还还有你，我第一次看到的时候，我我是爱人，我是爱人，愛,爱人，但是他你是艺人，艺人，所以他他的性格很活泼，还有很很外向。很很啊啊 外向，你的中文怎么突然变得那么好啊？是吗？六月十一号到现在，你的中文突飞猛进、啊，是吗？是吗？嗯、大大进步，咦、啊，好厉害！给周杰一个掌声好不好？我们周杰学中文。谢谢、嗯嗯嗯嗯嗯、谢谢。上上次上次我们一起拍的时候，<吗>哦，我们两个人两个人在。 录录歌录歌声，嗯、啊，录音是，录音室，影影我们只有一两个人，对，对没有翻译，<laughs> 没有翻译，没有，翻译，所以，我我就我我的我我的公司，我说为什么没有翻译 <laughs> 我的中文不好，但是我们啊。 但是我都听得懂哎，是不是？是不是有心电感应？嗯、我我很神奇，你很神神,神,神奇哦，是神奇,是,神奇是，因为你都听得懂，神奇啊神奇神奇,神奇,神奇、啊，不一样吗？神奇是，呜，神奇是，嗯，啊，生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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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神奇。 是因为他我的书我都听得懂，我都特别懂，霉，不知道为什么，<是>我我我觉得很棒，而且很聪明啊，真的蛮聪明啊，是，好啊、呃，那么我的我的中文不好，所以。啊、呃， 谢谢，真的很厉害。因为像 Fourteen Free 这个歌真的不好唱，节奏那么快，但是宋乐他真的从头到尾，他把它录的非常完美。然后有一些字他不不是那么会讲，因为在韩文里面没有，但他还是问我们，呃，来传讯息问我说，哎，那到底要怎么怎么唱会比较好？我就录音给他，他就再一次把去录音室把它录好，所以非常专业的歌手跟表演者。 还有还有他他他首先录个手机录个发音给我，哦、oh. <诶>，谢谢爸爸，<诶>谢谢<诶>谢谢<诶>谢谢爸爸啊，你知你知道你知道啊，爸先。Oh. 聪明啊、哦，他们很聪明，是，<laughs> 都是自由生产的进来这个 T I C C 了，<laughs> <laughs> 对不对,对？对对啊，虽然有点可惜，但我得先去准备下一个舞台了。好，哦、是，<laughs> 这段时间就让我们的榕树们和九月爸爸多多交流一下。 会来哦。